陕西咸阳前线城北6公里的梁山之上，寒风凛冽，草木枯荣。这里是唐高宗李治与武则天的合葬陵乾陵，作为中国历史上绝无仅有的一陵葬两地的皇家陵寝。乾陵以其宏大的规模、严谨的布局和保存完好的石刻群，傲立于关中唐18陵之首。它依梁山而建，主峰高耸，南北两峰低垂，宛如一位仰卧的贵妇头枕高山，脚蹬渭水，将大唐盛世的雄浑气象与风水堪舆的玄妙完美融为一体。千百年来，关于乾陵的传说不绝于耳。黄巢的40万大军挖断了半座梁山，温韬的盗墓铁骑在雷雨交加中仓皇逃窜，孙连仲的现代化炸药也未能撼动地宫分毫。这座深埋着无数稀世珍宝的地下宫殿，至今依然紧闭着它神秘的大门。但是对于地面的访客而言，最摄人心魄的并非那深不可测的地宫，而是朱雀门外那两组巨大的石刻群。当你拾阶而上，穿过气势恢宏的司马道，来到陵墓的核心区域时，两座巨大的石碑会瞬间攫住你的视线，形成一种极其强烈的视觉与心理冲击。西侧是唐高宗李治的述圣祭碑，这座由武则天亲自撰文，唐中宗李显书写的巨碑，碑文洋洋洒洒5000余字，字字珠玑，极尽歌功颂德之能事。它象征着大唐帝国对这位开创永徽之治的君主的最高礼赞，是皇权与文治的丰碑。而东侧与它遥遥相对的，却是一块高达6.54米、重达近100吨的庞然大物——武则天的无字碑。这块无字碑通体由一块完整的巨石雕成，碑首雕刻着8条栩栩如生的螭龙，龙身相互缠绕，鳞甲分明，在风霜的侵蚀下，依然透着一股腾云驾雾的威压。碑侧刻有升龙图，巨龙翻江倒海，气势磅礴，仿佛正从深渊中挣扎而出，直冲九霄。碑做成方形，正面雕刻狮马图，取天圆地方之意，稳重而庄严。其雕刻技艺之精湛，体量之巨大，石材之优良，堪称历代群碑之冠。可是如此奢华、如此宏伟的巨碑，碑阳却空空如也，一字不刻。这不禁让人心生疑惑。要知道，躺在这块碑下的是中国历史上唯一一位正统女皇帝，她一生极尽尊荣，好大喜功，自创4字，自封圣神皇帝，建明堂，铸九鼎，立天书，恨不得将天下所有的赞美与威仪都刻在石头上，写在史书里。这样一个将权力与自我张扬到极致的帝王，为何在生命的终点却给自己留下了一块白板？难道真的如民间浪漫传说那般，他自知一生毁誉参半，索性功过留与后人评说？还是他自认功盖3皇5帝，世间笔墨已不足以承载其伟业？当你拂去历史的尘埃，拨开层层叠叠的文学滤镜与后世附会，用考古的标尺去丈量，用史料的放大镜去审视，你会发现这块无字碑的背后隐藏着一场惊心动魄的政治博弈，一段晚年的幽微心理，以及一个比通透2字复杂100倍的真实历史。它不是洒脱，而是无奈；它不是留白，而是死局。要理解无字碑的空，我们必须先回顾武则天一生的满。她的满不仅在于权力的巅峰，更在于她为了构建这种权力所进行的前无古人的神话运动。14入宫为才人，60登基称帝。武则天的人生轨迹本身就是一部打破所有封建常理的逆袭史诗。公元690年，67岁的武则天在洛阳称帝，改国号为周。那一刻，她站在了中国古代男权社会的绝对巅峰，也站在了儒家伦理的绝对对立面。在一个牝鸡司晨、为家之所被视为大逆不道的时代，一个女性如何证明其称帝的合法性？武则天几乎动用了所有能调动的文化、宗教与物质资源。她首先向宗教借力，她授意僧人薛怀义等人伪造大云经及大云经书，宣称他是弥勒佛转世，注定要取代李唐，主宰天下。他下令在全国各州建立大云寺，将这部伪经颁行天下，用神权为皇权背书。接着
他大搞虚伪与祥瑞。他让人在洛水中凿出一块刻有圣母林人永昌帝业的瑞石，假称是天降神物，借此加尊号为圣母神皇。他甚至创造了一个空前绝后的汉字仙，也就是日月当空，以此来昭示自己如同日月一般普照大地的无上权威。在物质层面，他更是穷极奢华。他在洛阳修建了高达近90米的万象神宫，也叫明堂。这是中国古代最大的木构建筑，象征着宇宙的中心。他铸造了高达105尺的天书，用铜铁熔铸而成，耗费了无数国力，只为铭刻自己的功德。他筑九鼎，仿效夏禹，宣示九州一统。在他的统治下，五州帝国确实展现出了惊人的活力。他打破门阀桎梏，首创殿试与武举，让狄仁杰、姚崇、宋孔等寒门俊才脱颖而出。他轻薄薄赋，劝课农桑，使天下户口繁息。他的文治武功绝非牝鸡司晨四字可以抹杀。然而，神话的幻梦终究抵不过肉体的衰朽与政治的铁律。随着武则天年事已高，立储问题成为引爆朝堂的定时炸弹。是传位给儿子让李唐复辟，还是传位给侄子让五州延续？这个看似简单的血缘问题，实则关乎帝国法统的根本。神龙元年，也就是705年正月，一场名为神龙政变的宫廷流血冲突，彻底击碎了五州的政治神话。那是一个寒冷的冬夜，迎仙宫内杀气腾腾，宰相张柬之、崔玄飞等5位大臣联合禁军将领，拥立太子李显，诛杀了武则天宠信的张易之。张昌宗兄弟当全副武装的士兵斩关夺门，冲进武则天的寝宫长生殿时，82岁的女皇从病榻上惊起。面对寒光闪闪的刀锋和儿子李显冷漠的面容，这位曾经翻云覆雨的女强人终于意识到自己的时代结束了。她没有反抗，只是平静地问了一句：小子祭朱可还恭护？这场政变不仅终结了五州政权，也彻底撕裂了武则天与李唐皇室之间最后的一丝温情。同年11月，武则天崩逝于洛阳上阳宫。临终前，她留下了一道极其特殊、字斟句酌的遗诏，取帝号，称则天大圣皇后，同时立下遗嘱：妃庙与高宗合葬乾陵，归葬李唐。从圣神皇帝到则天皇后，从另立宗庙到合葬乾陵，武则天在生命的最后时刻亲手剥离了自己，作为大周开国皇帝的政治外衣，重新披上了大唐皇后的旧服。这种生前极度张扬与死后极度收敛的巨大反差，正是理解无字碑的第一把钥匙。她以皇后之礼归葬李唐，那么作为皇后的她，在李唐的宗法制度下，是否还需要一块像皇帝那样歌功颂德的巨碑？这个看似矛盾的遗愿，为这块碑的无字埋下了最初的伏笔。让我们将目光重新聚焦于无字碑本身，以及它周围的考古遗存。无字碑并非孤立存在，它是乾陵庞大石刻群和宇宙观设计中的核心一环。通过考古学与建筑学的二重证据法，我们可以解码这块巨石背后隐藏的权力密码。首先，无字碑的形制本身就是一种强烈的权力隐喻。碑首圆形，雕刻8条螭龙，代表天；碑座方形，雕刻狮马，代表地。天圆地方，这是中国古代帝王独享的宇宙观。碑侧的升龙图中，巨龙从波涛中腾空而起，直冲云霄。在唐代的石刻语境中，龙是皇权的绝对象征。这块碑的规格实际上已经超越了普通皇后的级别，隐隐透着帝王的气象。这就引出了一个考古学上的关键问题。唐代的碑刻制度，根据唐会要和考古发掘证实，唐代帝陵的碑刻有着严格的等级规定。皇帝的陵墓前立神功圣德碑，比如述圣祭碑，而皇后的陵墓前通常只立较小的碑，或者不立碑。武则天作为皇后，立一块高达6米多、重达100吨的巨碑，在规制上已经是一种越制，但这种越制又是被允许的，因为她是2圣之一，曾与高宗共同临朝。但是形制可以越制，
碑文却必须合乎法统。其次，无字碑与61尊无头石像，也就是藩臣像，共同构成了一个巨大的政治符号。在朱雀门外东西两侧，61尊真人大小的石像，双手作揖，恭敬朝拜。他们身着异族服饰，代表着曾经归附唐朝的少数民族首领或外国使节。这61尊石像与无字碑、数圣祭碑一起，构筑了一个万国来朝的宏大叙事。无字碑虽然无字，但它那庞大的体量和精美的雕工本身就是一种无声的威压，它不需要文字来宣告，它的存在本身就在彰显着大唐或是五洲帝国不可撼动的威仪，以及那位长眠于地下的女性曾经拥有的世界性影响力。更有趣的是，无字碑并非永远无字，到了北宋以后，尤其是金代，许多文人墨客和少数民族官员开始在碑上题诗刻文。如今碑阳正中刻有大金皇帝都统经略郎君行记，这是用契丹小字刻写的，旁边附有汉字译文。这些后世的题刻像是一层层历史的包浆，覆盖在最初的空白之上。契丹文字的加入，不仅为研究少数民族历史文化提供了宝贵资料，更在无意中完成了一种历史的隐喻。这块原本属于大唐的无字碑，最终成为了多民族交融的见证。后人在上面刻下自己的名字，仿佛是在与那位不可一世的女皇进行一场跨越时空的对话。然而，无论后世添刻了多少文字，都无法解答最初的那个问题。在立碑之初，在唐中宗李显主持乾陵工程时，为什么没有为母亲刻下哪怕一个字的碑文？要解开这个谜团，我们必须走进神龙政变后那个充满血腥、尴尬与算计的政治漩涡。民间最流传的说法是武则天自认功过参半，故留白以任人评说。这种说法固然充满了文人的浪漫主义色彩，也符合现代人追求通透不内耗的审美心理。但如果我们翻开正史，用严谨的史料考证去推演，就会发现一个令人震惊的真相：无字碑其实是一个烂尾工程。不刻字并非武则天的本意，而是继任者李显陷入政治死局后的无奈之举。《旧唐书·韦思谦传》中记载了一个极其关键却常被后人忽略的细节：韦承庆自传则天皇后祭圣文，中宗称善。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在武则天死后，唐中宗李显其实已经安排了当朝大文豪宰相韦承庆来撰写无字碑的碑文，而且李显看后还大加赞赏，连呼写得好。既然碑文已经写好，皇帝也批准了，为什么最终却一字未刻，任由其成为一块白板？答案隐藏在李显那令人窒息的政治死局之中。当时的朝堂绝非李显一人说了算，而是多方势力博弈的修罗场。神龙政变的武王，也就是张柬之等人，手握重兵，自恃拥立之功，骄横跋扈。武三思等武士残余势力依然盘根错节，与韦后勾结。项王李旦，也就是后来的唐睿宗，和太平公主则在一旁冷眼旁观，伺机而动。李显面临的是一个无法调和的逻辑悖论。第一层困境，如果大肆歌颂等于否定李唐正统，武则天是改唐为周的篡位者。如果李显在碑文中极力赞美母亲作为大周皇帝的文治武功，那就等于承认了女性称帝的合法性，承认了武周政权的正统地位。这对于刚刚复辟、急需重塑李唐法统的李显和满朝文武来说是绝对无法接受的。那些在神龙政变中流血牺牲、誓死捍卫李唐江山的大臣们，绝不会允许一个歌颂篡唐者的碑文立于乾陵。如果碑文宋周，那就是在打李唐忠臣的脸。第二层困境，如果一味贬低等于否定自己的皇位。如果李显听从朝臣的建议，在碑文中痛斥母亲篡权乱政，将其钉在历史的耻辱柱上，那问题更大了。因为李显自己的皇位是母亲给的，他作为皇帝的合法性来源于则天大圣皇后儿子的这一身份，子不言母过，更何况是贬低自己的生母。如果母亲是乱臣贼子，那他这个贼子又算什么？他的皇位岂不是成了贼赃？在讲究以孝治天下的古代，贬低生母是政治上的自杀，
第三层困境，晚年的愧疚与母子关系的撕裂。从个人情感而言，武则天为了权力，曾废黜李显，将其流放房州14年。李显在恐惧中度日如年，甚至听到使者到来，都吓得想要自杀。母子之间早已没有寻常人家的温情，只有冰冷的政治算计。神龙政变后，武则天被迫退位，幽居上阳宫，最终郁郁而终。李显对母亲既有敬畏，有恐惧，或许也有一丝难以名状的愧疚，但绝不可能有发自内心的感恩与颂扬。写不得，骂不得，颂不得，贬不得。韦承庆那篇中宗称善的则天皇后纪圣文，大概率是一篇试图在李唐皇后与大周皇帝之间寻找平衡和稀泥的折中之作，但在当时极度撕裂的政治氛围下，任何试图平衡的言辞都会得罪另一方。武王会觉得你不够坚决，武士和韦后会觉得你不够尊崇。于是，在长达数月的犹豫、权衡、争吵与妥协中，立碑的工程被无限期搁置。石碑已经雕好，碑文已经写好，但刻刀却迟迟无法落下。随着时间的推移，为了不影响高宗李治述圣祭碑的对称与乾陵的整体风水，这块碑只能以无字的状态尴尬地矗立在梁山之巅。这就是无字碑最真实也最残酷的成因。它不是武则天功过任人评说的洒脱，而是李唐皇室在政治困境中无法落笔的尴尬。它不是个人意志的体现，而是皇权更迭、法统冲突下一块被迫烂尾的石头。当然，我们也不能完全排除武则天本人的主观意愿。在生命的最后阶段，经历了政变的腥风血雨，看透了权力的虚无，她或许真的对这块碑有过某种留白的暗示。她深知自己一生颠覆纲常，死后必将面临李唐臣子的口诛笔伐。与其让后人刻下充满争议的文字，不如干脆不刻。这种不强行定义自己的默契，或许也是促成无字碑最终成型的一个微妙因素。但归根结底，决定权在李显手里，是李显的不敢刻，与武则天的不必刻达成了一种历史的共谋。一块无字碑写尽了一代女皇的通透与无奈，也折射出大唐帝国在五洲交替之际的政治阵痛。关于无字碑的真正成因，或许永远无法得出一个唯一绝对的结论。它是韦承庆那篇未能刻实的碑文的遗憾，是李显在政治死局中的妥协，还是武则天临终前不着一字尽得风流的暗示，亦或是后世文人墨客为了附会功过任人评说而刻意留下的美丽误会。历史的迷人之处就在于它的多义性与未完成性。无字碑就像是一个巨大的历史黑洞，吸收了所有的赞美与诋毁，辉煌与罪恶，男权与女权，正统与僭越。古往今来，多少帝王将相为了留名青史，极尽笔墨歌功颂德，甚至不惜篡改历史。秦始皇泰山刻石，汉武帝封禅立碑，唐太宗晋祠之名，无不力求字字珠玑，传之万世。唯有武则天敢在梁山之巅立一块巨大的空白。这块空白不是虚无，而是包容。它包容了盛世的繁华与酷吏的鲜血，包容了科举的春风与宗室的白骨，包容了一个女人对权力的极致渴望与对传统的彻底颠覆。不强行定义自己，便是最高级的从容。今天，当我们再次站在乾陵的无字碑前，抚摸着那历经千年风雨的冰冷石面，我们仿佛能听到梁山上的长风正穿过8条赤龙的缝隙，发出低沉的呜咽。那风声里有五洲帝国的金戈铁马，有上阳宫的孤灯残影，也有一个伟大女性跨越千年的无声叹息。她不需要文字来证明自己来过，因为这块重达100吨的巨石，这60多尊俯首称臣的藩相，这绵延百里的梁山陵寝，就是他写给这个世界最震耳欲聋的无字碑文，千秋功罪尽在不言中。而这或许正是武则天留给这个世界最完美的答案。